2022年，台湾咖啡节要开始啊，高坑这业者拢全力咧准备，纷纷推出各种地方创意的美食伴手礼，甲观光的体验，就是要游客到高坑参观游览的时，有一个美好的回应。 今年台湾咖啡节会伫10月19日6日展开，高客业者嘛推出各种地方或者是品牌特色创意美食等等的活动，要互大家来体验。古坑节的活动能够与地方的休闲观光产业来结合，这是能够整体来推动我们古坑的经济。这摆云林县政府除了含几啊百间厂商来联名，嘛头一摆结合国内外知名 NFT 做伙来行销台湾本土的好咖啡。 这次所有的 NFT 都会在我们的现场，尤其是10月29号，我们发行纪念20周年纪念版 NFT。台湾咖啡节会到11月底，每礼拜6礼拜伫高坑华山合作店家拢有精彩演出，欢迎大家做伙来佚佗。华视新闻看起来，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。